好，那可以开始啊。好，那我们呢，今天呢，先开始介绍一个连续复利的概念。这概念是什么意思呢？这样子，假设我呢在银行存钱，存 A 块钱，然后呢，这银行的年利率呢是2。好。那么我们想问说，存一年呢的本利和是多少？那如果呢你只是的单利的话，那么就是 A 乘上一加2。可是我们知道，在银行存钱呢，一般来说都是每个月复利一次，所以呢，每月复利的话。那么，所以每个月它的利率就是2/12。可是呢，因为每个月付一次，所以一年有12期，所以呢，它的本利和就是这个。那么，如果呢，你是像一个私人的钱庄借钱，每天付一次，我们假设一年是360天，所以它的每利率就是360/2，然后一年就会有360天。如果呢，你是到地下钱庄借钱，每小时复利一次的话，那我们就知道，它呢，一天呢就，所以一年呢有24×360个小时，然后24×360，甚至于你可能是每秒钟复利一次的话。那就是1+3，60×60×24×360，2，然后60×60×24×360。好，所以呢，我们知道这个数字呢，奇数呢，就是不断的增加。好，所以可是呢，在理论上呢，我们的经济活动呢，实际上是。随时随地呢都是在复利的，也就是它复利的期间呢其实是无限小，或者说它的期数其实是无限大，所以也就是说呢，我们其实呢在理论上我们的经济活动呢应该是它的期数是 n， 那利率就是 n/2， 然后呢 limit n 趋近无限大，那么这个时候呢，这就是不断在复利，那也就是所谓的连续复利。好，那么我们呢，现在呢，这个定理呢里头呢，就是想要算算看，这个极限到底是等于多少？那我们说呢，这个1+n/1呢，就是等于一。好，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呢，求这个极限，直接算这个好了啊。然后特别的例子就是这边好，所以我们现在就来算算看，到底这个是什么 ？limit n 趋近无限大，然后 a 的，甚至 a 我也先丢掉了，反正我等一下只是再乘以 a， 对不对？把 a 先丢掉了，我们就算算1+2的，然后 n 这个到底是多少？好，我们求这个。那求这个的话呢，好，因为下面有 n， 上面有 n， 记得我们处理问题的时候，我们前面不是有对数为分，当然我现在不是做对数为分，但是遇到上有 n 下面有 n 的时候，我们的处理的方式一种就是把它怎么样，三次的对数为分，就是下面有 x， 上面指数上也有 x，所以我们呢不会做，我们就把它加上什么，取 log， 那就变成了，对不对？就变成的。现在呢，上面也有 n， 下面也有 n， 我不会算，所以我们现在求什么呢？我们现在求 n 趋近无限大 ，natural log 1+n/2的 n， 算完了答案以后，我再把它去 exponential 就好了，再把它去算。所以这套技巧。我们在
下一章，对，下一章我们就一直用啊，会用的很多。好，是一个标准的方法。好，只是我们现在先用。好，现在呢，我们看看这等于多少。好，第一个，它就等于 limit n 趋近无限大，这边变 n 的 log 一加 n 分之二。好，变成这个，然后呢，所以变成 limit n 趋近无限大，然后 n 分之一 log 一加 n 分之二。好，变这样。好，现在呢，我们把它改一下，等于 h 等于 n 分之一，所以这变 limit h 趋近大，趋近无限大，随着是 h 趋近零 minus， 这边就变成 h natural log 一加上 n 的，好，变一加上 r 的。h， 然后这样子，好，变这个，甚至呢，我再把改一下，我这边写成 r， 然后呢，这边呢，这边写成 r， 然后这边再乘以 r， 好，再把改一下，好，现在呢 ，limit h 趋近零 plus log 一加 r h 减掉 log 一除以 r h。外面乘一个 r， 好，这 r 跟我们要算的无关。好，我这样写的意义是什么？你看，这像什么？这像一个东西的微分，对不对 ？log 一加多少加一个 rh，h 趋近到零，所以是加一个很小的东西，减掉 log 一除以这个 rh， 哎，所以这是什么？这刚好是，微分的样子嘛，对不对？所以它是什么微分？所以它实际上是 r， 然后 log 函数的log 这个函数 x 它的微分在哪一点微分？在一这个点，在一这个点微分，对不对？变成这个，对不对 ？log 这个函数在一的微分，对不对？就变成 log 一加 h 减掉 log 一除以 h， 这就是它的这就是。log 这就是 log x 的微分，然后取 x 等于一嘛，对不对？好，所以我只是把倒写回来。好，那好，这样，那现在呢，我们知道 log 的微分就是 x 分之一，然后 h 取等于一，所以答案就是 r， 答案就是 r。好，那现在我们注意到，我刚刚是要算什么？我刚刚是要算这个，后来把取了 log 以后，然后算出来的 r， 所以结论呢是 limit n 趋近无限大。好，结论是，然后一加上 n 分之 r， 结果呢等于还有外面有 n 次方，结果呢它是等于这个 r 的 exponential， 因为我取了 log 嘛哈，的结果等于 r， 所以就是 exponential r。好，所以呢这意思是什么？就是我刚才求的这个连续复利的话，它呢这边有一个 a， 所以就是一的啊 a 的啊一 r， 好，就是 a 的一 r。 好，所以呢我们就知道了，我们连续复利的话，连利率如果是 r 的话，那本闭合呢就是 a 乘上一的 r。 好，所以这时候得到我们这个这得到我们这两个等式。好，那这两个等式呢，稍微把它记一下。好，因为以后用的很多很多。好，稍微把它记一下都可以。你记这两个其实一样的，一个是 n 趋近无限大，一个是连续的 a 趋近无限大，其实是同一回事。那以后会在很多场合会用，以后会在很多场合会用，所以稍微你想一想它的连续复利的含义，你就记得，你大概就可以记得它的答案是多少了。好，所以我们刚刚呢所做的事情其实就是这个定理。投资 A 零元连利率是 r 的话，我们采用连续复利，那么连续复利以后一年的本利和我们刚才算的是这个，那两年的本利和就是再乘以一 r。 好，所以 t 年后的本利和就是取 er 的 t 次方。
好，就是取 E R 的 p 次方。好，所以呢，就是一直啊，一直 E R E R， 所以就是 E R 的 p 次方。好，所以我们刚已经证明过了。好，我们刚其实就是在推导这件事。好，所以呢，下面的例子呢，只是套一下公式而已。下面的例子只套一下公式，所以你只要记得这个，这个结果就好了。还有记一下刚才那个极限，那个是在别的场合会用。那现在呢，好，随便举一个例子。好，比如说在银行存款1000，好，比如说下面这一题，现在呢用1000元投资，年利率5.5%，用年利复利计算。什么时候可以到2500元？好，那意思就是，我现在呢，设 T 年，所以我们 T 年的本设 T 年，那 T 年的本利和就是 A 的 R 的，我错了 ，A 的 ERT， 好 ，A 的 ERT， 好，现在是什么呢？现在是1000乘1的。R 呢？现在是5.5%，然后 T 年。好，那我们目的呢，就是要求 T 是使得1000一的100.5 T 呢会等于2500。好，那把 T 解出来就好了。那所以一的5.5%，好 ，T 呢就等于就等于多少？把五除掉以后，约掉以后变10/25，所以就是2/5，然后你把它取 log， 所以就变成100/5.5 t 会等于 log 的5除以2。好，所以 t 呢就等于5.5/100乘上 log 的5/2。好，这当然你可能需要查一下表，或者按一下计算机看看 log 2/5是多少。好，你就可以知道它大约的值是多少。好，所以这边计算我想没问题哈。主要真正的你要会的就是晓得它的本利和是这个，然后呢你去剩下的问题你就该怎么解你就带进去解就好了。好，那我们的指数对数呢就讲到这里。好，所以我们知道连续复利就其实就跟自然指数有关系。好，下面呢新的东西了，我要慢慢讲。好，因为你们高中好像没讲过，好，好像是新的反三角函数。反三角函数，首先呢，第一个问题是我们讲了，你一个函数没有一对，不是一对一，就不会有反函数。说，但是呢，我们可以适当的。找一个范围让它是一对一，然后在那个一对一的范围内使得它一对使它有反函数。那么现在你马上要把它记起来，分别取的范围是多少，马上背下来好了，因为等一下我们马上算东西就要用。好，但是呢背呢没有那么困难。好，我们来看看，所有的都是很自然的。好，第一个sin 的话，本来的图是这个 ，sin 的话本来的图是这个，它不一对一，所以呢，我们就是要把它限制了一个范围，让它变一对一。那么限制范围的原则就是尽量让它靠近原点，所以原点既然在这里，所以我们就在附近就找这个第四象限跟第一象限，那它就会一对一。所以呢，我现在呢，考虑 sin 这个函数只在第四象限到第一象限，那它的值域还是负一到正一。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定义反函数 x sin x， 就是从负一正一对到第四象限，然后第二象限，好，第一象限。那我指的第四第一是最靠近原点隔壁的那个第四第一，好，也就是说，你如果看这个的话，就是这个第四象限跟这个第一象限，好，我们取的就是这边跟这边，好，第一圈的这个，好，好，就是这个零度的
这边跟零度的这边，好，这把它记起来，好。然后呢 ，cosine 的话呢，cosine 的图呢，这边好，我自己画好了。cosine 的话，我们看我们该取哪个呢 ？cosine 的图是这个，对不对？好，这时候你如果取第四，你如果取第四象限跟第一象限，这时候不一对一了。好。所以呢，你该取一对一的应该是这一段，这时候一对一，或者这一段也是一对一。但是你觉得哪一段好？我想所有的人大概都一定取正的这边比较好，都取这边比较好。这时候它是一对一，所以也就是第一象限跟第二象限零到派的部分，然后它的值域是负一到一，所以也就是说。它的反函数，记得它是从也是一样，从负一到一，从值与对到，记得重要的是第一象限跟第二象限。好，我要根据这个原则把六个都看一下。那你真的等算东西的时候，你就用这个想法想一下，你就知道该取什么了。好，甚至我们现在走一遍，你大概就可以背起来了。好 ，tangent 的是这个 ，tangent 的是这个。好，所以你当然是取第四跟第一。好，第四跟第一，那差别在哪里？差别因为这个是点点点点点点，所以在这里没有定义，在这里没有定义，所以小心，这边没定义，这边没定义。那 sin 的话是两个端点有定义。好，所以这你记得小心哪一些小地方。好，然后呢 cotangent 的图呢是。这个，对不对？好，那根据我们原则，一对一的话，那么你说一对一的话，那这个也是一对一，对不对？这个是也是一对一，但是呢，被拆成两段，不好。所以呢，我们希望的是整个连下来的，不要把它硬拆成两段，所以这样连下来就好。所以呢是。第一象限跟第二象限一样的边界呢，边界这边跟边界这边没有定义，所以它是从我们就限制在这里。所以呢，限制在这里的话，那一样的它的反函数呢，就是从这个都打错了，这都开的。好，从负无限大到无限大，对应到零的派，好，这都开的。好，那么现在看 second， 等一下哈，我这个档案，我看一下哈，我确认一下，这个档案哈，要修改，所以我。这个档案我没忘了修改了，这档案忘了修改，我大概改了后面的，忘了前面了。好，来修改一下哈，我改了前面，忘了后面。好，后面有一个地方改了，这边忘了改了。好，那我们来看看 second， 你觉得应该是什么？好 ，second， 你觉得应该是什么？好，我们自己来看看 second 的图呢，是这个，还有这个，好，然后这边是这样，这边是这样。那你觉得要一对一的话，最比较自然的是什么？好，当然一个取这个，还有一个取这个。好，所以意思呢，应该是零到。基本上零到派就是第一象限跟第二象限，但是这边的二派被断掉了，所以是零二分之派连级二分之派，二分之派呢是圆的到派。好，这样子。好，所以我们取的是这个，那但是我这件事改掉，所以这边应该是这边是对的我反正把整个写对的。好，应该是这样。好，
应该是这个，好，所以不是不要这个，好，不要这个，这个的话原因是什么？有的书，大部分的书是取这个，多少数的书是取，是取这个，我打原来打的这个，好，打的这个用原来取法不一致，取法不一致会导致微分的公式不太一样。那取这个呢，微分的公式比较简单，我们现在取的这个微分公式比较稍微复杂一点，但是呢几乎大部分都取这个，因为这个自然，因为这个自然。好，那好，那到了那个微分的地方我会提醒一下。好，所以记得还是第一象限跟第二象限。好，那我们再看 cosecant。 cosecant 的话呢，因为 cosecant 的图是什么呢？ cosecant 图是这样这样这样。好，所以自然的我们也是取第四象限跟第一象限，所以呢应该是应该是负二分之派到零，连级零到二分之派。好，应该是这个，所以这个也划掉。好，这样。好，那回忆一下，你看其实我说也很好背，为什么？只有两种选择，一个是第四跟第一，第四跟第一的是哪几个？是 sin 第四第一， tangent 的第四第一。那还有呢还有呢就是 sin 的导数 cosecant 的第四第一。然后取第一第二的呢，就是取第一第二的就是 cosine 还有 cotangent 的还有 cosine 的导数，这个是取第一第二。好，那为什么我要你马上背下来呢？好，我们等一下就知道了。好，你必须马上背下来。好好，现在呢，所以我们都知道了范围是什么。好，比如说 sin 呢，你知道它的图是这个我们选的是这个，所以你现在要看它反函数的图是什么。反函数，我的反函数的图跑哪边去了我贴到哪里去了？奇怪，找不见了在这里，在这里，我贴的位置贴的不好。好，在这里，那也就是把刚才这个图呢，把它对 x 等于 y 做近似，所以出来是这个。好，做近似出来是这个。那 oxine 呢，就是把刚才 oxine 呢，就是把刚才呢我画的这个图，这个图，然后呢把它做近似，所以就得到 oxine 是这个图。那么 octangent 的图呢，就是像这个呢。做近色就得到这个图，好，就得到这个图。那 arcsecond 的图就是这个。好，你自己去你自己把它试验，自己画一下，你把它看近色以后大概是什么样子。好自己动手画一下，确认一下。好，确认一下它大概是什么样子。好，你大概只要知道它大约什么样子就可以了。好，所以现在呢我们就有六个反三角函数，六个反三角函数。那么我们刚才反函数都是写这个，但是你注意我都念说 oxine， 所以它又可以写成 oxine， 好，又可以写 oxine 或者写 arc cosine 等等等等。好，总之就是前面加一个 arc 就是弧的意思。好， arc 就弧。好，现在要小心了，我们呢常常给一个函数 fx 给一个什么东西，我们常常给一个东西。好，比如说现在呢我的意思是这样，你看哈，三角函数 sinx 的 n 次方，我就把这个 n 写在这里，就把 n 写在这里。那么 sinx 的负一次方你可不可以写在这里？现在就强调说不可以，不可以。好，因为你写在这里的话就跟我们反函数的符号冲突了，冲突了。好，所以呢这边写负一的话是反函数的意思。好，那你要去写导数的话，你必须写这个，必须写 sinx sinx 负一次方写在这里。好，所以符号不要搞错，符号不要搞错。好，知道哈，就是这个 oxine 呢是它的意思是反函数，
sin 的 x 负一是导数，那 sin 的 x 的平方这个是这二次方，这是负一次方。好，然后呢 sin 的 x 的平方那是什么呢？那这个时候大家一般的也一般呢就是指的这个东西是等于 sin 的 x 平方刮弧，不过呢你为了小心你把这个写一个刮弧，但是呢也有人就是把刮弧省掉，那你知道这个就是这个的意思。好，那还有一个什么呢？ sin 的负二是什么？那你觉得是什么？ sin 的负二你觉得是什么？你可以哈，是负二次方还是反三角函数的平方，还是反三角函数的平方，还是哈？好，其实我不知道是什么。好，所以呢，好，所以不能用这个符号，我没有看到人家用过。好，我没有看过人家用过这个符号，所以不准用这个哈。我不知道是什么，然后也没有人用过哈，所以搞清楚哈。哎，这跟刚才一样哈，所以小心哈。那这些的那个 n 摆在哪里，它的含义是什么？好，来，首先第一个，那因为你们现在看刚开始，所以我们慢这些例子都把它算过一次。第一个 ，arcsin 的二分之一是多少？那它的含义是什么呢？它的含义就是，比如说，现在呢知道哈，就是你的 sin 呢是把角度对到直，所以 arcsin 呢是把直对成角度。好，这个所谓的角度呢，其实还是实数啊，只是说看成精度量哈，所以还是实数哈，只不过我强调它的含义是那个角。好。所以现在呢，我问 arcsin 二分之一的时候，是问它是几度？那你就看看 sin 的几度是二分之一 ，sin 的当然就是三十度是二分之一，对不对？三十度是二分之一，所以呢，这个呢答案就是六分之派，对不对 ？arcsin 的二分之一就是六分之派。你看哪一个角度是二分之一？好，那。arcsin 的负二根号二分之一是多少呢？ arcsin 的负的根号二分之一的话，那就是角度是几度的话是根号二分之一，那我们知道是多少，基本上是45度，对不对？基本上是45度，因为根号二分之一就是二分之根号二，是基本上是45度，但是现在是负的根号二分之一的话，所以是几度？负的话，那好，负的话呢，45度的话，所以是225度，对不对？225度是 sin 的225度是负的根号二分之一，那225度是四分之五派，对不对？好，但是错了。好，为什么错？好。对对，哎，就是你要看直语，也就是要看我们刚才的定义域是定在哪里。这就是我强调哪个象限要很清楚，就是这个原因。好，要搞清楚哪个象限。那 arcsin 呢？我们刚才取的是 sin 呢，是从第四象限，我的第四象限是负的那边的到正的这边，对到负一的。哎，我的 sin 是这样，所以呢。arcsin 的话，你就要变成是对到第一跟第四，所以呢，这边应该是负的四分之派，这个才是对的。好，这就是我强调刚才说定义一定要搞清楚。好，再来 arcsin 的二是多少 ？arcsin 的二是多少？好，多少？好，所以没有定义。二当然不可能有，所以这没有意义。好，所以这个没有意义。好，那 cosine 的负二分之一的话，我们知道 cosine 的基本上二分之一的话是60度，对不对？是60度，但是现在是负的二分之一，
负的二分之一的话，因为 cosine 的负啊是取到第一象限跟第二象限，所以第二象限的六十度就是120吧，哈，对不对？所以这个答案就是三分之二派。好，这就是三分之二派。好，所以这个清楚哈。好，好，现在呢，我们看，那像这个呢 ，arcsine 负一，然后 x 趋近到一，那因为三角函数是连续函数，那我们上一次也说了，连续函数啊的反函数还是连续函数，所以因为它是连续函数，所以呢，你可以算 limit 可以把它搬进去，可以搬进去，哎，一减掉 x 平方。好，连续函数的话 ，limit 就是可以跟函数交换，所以 limit 可以摆进去。好，摆进去以后，那 h 趋近一的话，那这当然约掉了以后变 arcsine 的啊 limit， 哎，等一下，这等于多少啊？这心算一下就知道了，二分之一，对不对？心算一下就知道是二分之一，所以二分之一的话，所以是六分之派。好，啊，这时候，哎，因为是啊 ，arcsine 是连续函数，所以你可以把极限搬进去算。好，下面呢再说这个函数的定义域是多少？那现在就搞要搞清楚，它一大堆的 arcsine 负一，一大堆的负一，它的含义是什么？好，这第一个呢，就是 f(x) 有意义。好。啊，定义就是要使得它有意义的 x 值嘛，哈，所以第一个就是要 arcsine 的 x， 啊 ，arcsine 的 x 的负一次方要不等于零，对不对？因为外头的负一是导数的意思，所以它要不等于零。好，再来 ，arcsine 的 x 分之一不等于零，那 x 分之一要满足什么事情？好，那这个零是什么意思啊？这个零呢是，哎，这个零呢是角度的意思，对不对？所以呢，你的角度呢要出来要不等于零，所以这个时候呢 ，x 分之一呢就是只有，因为 x 分之一本来呢你最大 x 分之一只有在负一到正一之间，对不对？只有在 arcsine 的定义域是负一到正一，所以在这中间会对到零的。只有零，好，只有零，好，只有零，所以呢，现在呢是，啊，所以现在呢是 x 分之一呢属于负一到正一，然后呢不等于零，所以呢弱且为弱，啊，一个导数呢它会掉，导数掉在这里，然后它不等于零，所以 x 就是属于负无限大，等一下啊，是的啊，对，负无限大。到负一连极正一到无限大，对不对？这个时候它的导数呢，这在负一的外头，所以导数就是在负一的里面。这个呢在一的外头，所以导数在一的里面。但是呢，导数所以不等于零，这句导数当然不会等于零，所以这个其实是空的。好，所以定义就是这个，定义就是这个。好。好，所以呢，其实就是重复的，希望你把那个反函数的意义搞清楚。好，下面呢，我们再看，求这个值 ，sin arcsine 的0.7。好 ，sin arcsine 的0.7，你现在注意到哈，这里呢是。这里是角度，然后呢，好，然后呢，对到这个值，这个是 sin， 这个是 sin， 好，然后呢，这边是 arcsine， 这是 arcsine， 现在呢，有一个是值是 0.7， 有一个值是 0.7 的，然后呢，你取 arcsine 呢，所以变的是一个角度，对不对？适当的角度。角度多少不知道，因为它不是特别角，不是特别角，所以我们不知道角度是多少。好，然后呢，你现在呢，
再把它取回来，那你觉得答案是多少？0.7取回来就是某个角度，那个角度就是它的函数值是0.7的，现在问函数值多少，所以当然就是0.7，对不对？所以当然就是0.7。好，现在呢，第二题呢是说角度呢，这边呢是好，第二题呢是角度这边是0.3，然后呢取值过去，那再把这个取值不知道值是多少，好，然后呢我们再把取角度回来，那你觉得是答案是多少？你觉得是答案是多少？好，那你会说这答案当然是0.3，答案是0.3。好，那我们再看下一题。现在呢，角度是4/5拍，然后呢再取过来，取了 sin， 4/5拍也不是特别角，当然你如果有背一些特别角的话，4/5拍是比较广义的特别角，对不对？因为它是几度？它是180除以5360144。144呢，可能有的同学会背它的值是多少。好，那我们不要管它是多少。好，总之呢，经过一个 sin， 所以是一个值，所以不知道多少一个数字。那这个数字再取回去，所以呢，应该答案是多少？这个是一个数值，我们不知道多少。好，然后再取回去那个角度，所以呢，4/5拍，对不对？好，对不对？好像有好几个同学在摇头。好，我就看到好几个同学在摇头。好，为什么摇头？好，我主要是问那些没有摇头的同学，现在想想看，为什么那些同学要摇头？好。好，现在呢，我们呢抓一个这个4/5，因为不是太特别的角，所以我抓一个比较特别的，比较特别的，我们熟悉的角，4/5拍在第几象限？4/5在第几？第二嘛，对不对？我们刚才说144度哈，第二，那我改一下好了，第二象限我取4/3拍，好，4/3拍，好，也就是这个呢，我现在要算。arcsine 的 sin 的4/3拍，好，4/3拍对过去是多少？是2/2，对不对？2/2，所以呢，这时候变 arcsine 的2/2。好，那2/2拉回去是多少？什么角度的值？什么角度的值是2/2？那你当然自然的就讲它是45度嘛，那它到底是不是45度呢？那，因为我们的取的角度在第一象限，当然是对的，所以是4/4拍。好，所以呢，所以是4/4拍，所以不是4/3拍。好，所以呢，你要把改到，你要改到第一象限去，然后看。第一个象限哪一个角度的值是跟它一样的？哪个值是跟它一样的？好，所以这边正确的答案是多少？4/5拍。那么第一象限的哪一个角是跟它是一样的？4/5拍哪一个？哪一个？4/5拍应该是4/5拍。好。那如果呢改一下，这边呢改写成一般的西塔，答案是多少？改写成一个西塔的话，那我的西塔等一下哈，我不要写的太一般，我写西塔就是4/2第二象限。好，那答案是多少？
就看第二象限你投的细大，在第一象限你投哪个角跟它的值一样。那我们知道，我们知道那个什么 sin 的派减细大跟 sin 的细大是相等的，对不对？所以这里呢，如果这个在第二象限，哎，这个在第二象限，那派减这个在第二象限，派减西大就是第一象限，所以答案是派减西大。好，派减西大。好，那好，我们再看这一题，哎，第五题就留给你们哈，第五题就留给你们。好，第四题，那第四题呢，这样子。cosine、arcsine 啊，是多少呢？通常我们做法，刚才都是直接用想的，那这个时候复杂一点的话，用算的。意思也就是说，哎，这样哈，你目的要算这个，那你就令，因为 0.6 是一个值，所以 arcsine 是一个角度，所以你令西大等于 arcsine 的 0.6。0.6 即 sin 西大等于0.6，那我要求什么呢？我要求 cos 西大等于多少，对不对？哎，我把这个叫做西大，这个叫做西大，所以呢令西大是这个，那我目的就是要求 cos 西大。哎，这就会了嘛，这就是高中问题，高中常常算的就是这个。那这个0.6就是3/5，对不对？那你就知道 cos， 所以呢，这就3/5，所以 imply cos 西大就是4/5。好，就4/5。哎，还有一点呢，你要注意一下，就是我当我取西大等于 arcsine 0.6的时候，我的西大是掉在第一象限，是掉在第一象限。所以呢，你这边 cos 西大，你如果算的时候是正负根号5。但是呢，我要取正号，因为是第一象限，因为是第一象限。好，好，所以我看看哈，我们，哎，我看看哪一个，我们来算算哪一个。好，好，哎，这些都是正的，正的比较好，没关系。我们，哎，我想一想哈，来，随便抓一个哈，比如说这个，那这个一样的就是。这个一样的就是令西大等于 arcsine 的1/3。好，所以呢，即 sin 西大等于1/3。那我目的要求 tangent 的西大，求 tangent 西大。那这个时候呢，因为西大是 arcsine 1/3，所以是属于第一象限，所以1/3的话，你知道这个怎么算？好，西大就这边是3。这边是1，所以这边是根号8，所以tangent的西大就是根号8/1。好，那就好了，那就好了。好，所以你会这样换的话，就跟高中题目完全一样了。好，就跟高中题目完全一样了。好，那下面呢，变成是不是一个数字了？是3/x。那我们的处理方法呢，一样的。好，下面都是 x。 好，那就要开始小心了。好，我们先等一下哈，来，我想我们应该先看下面的题目哈，先不要看第九题，先不要看第九题，先看这个。好，先看这个化简，这个好，先小心看一下啊。这里呢，化简这个还是一样，仔细的想，仔细的想。好，哎，现在呢，我们一样，这个记得，这个我们现在角度，这个是值，所以第一题的 x 掉在哪里？因为是 arcsine， 所以这个是 cosine， 这个是 arcsine， 所以我的 x 是掉在这里，是一个值。那一个值呢？现在我写 arcsine， 所以那个值 x 要有意义的话，它自然就是在负一到正一之间，那才有意义哈。如果不在这里头，我们根本就不要算。好，那在这个里头呢，我取 arcsine 呢，就变成我就是在算那个角度细大，然后函数值会是 x 的，所以呢 cosine 细大就
就刚好就是 X， 就是 X。 可是呢这个就麻烦了啊， cosine X 呢现在呢是 X 在这里，它是一个角度，然后算过来以后是 cosine X， 然后你再回去的时候，那你就知道我要取四段角度，我要取四段角度。好，那这个取四段角度该怎么取呢？好，你就变成 X， 你要知道 X 是这个 X 是任何角啊，有正的有负的都可能，但是你最后你要都把它写成这第一象限，那你该怎么写？那你该怎么写？好，哎，第一个，你 x 不管什么的话，你都要把它换成第一象限跟第二象限，对不对？你都要换成第一象限跟第二象限。好，啊，对不对？首先你都要换成第一象限跟第二象限，然后呢，好，就是在这里，你如果它本身就是第一象限，那没问题。那你就，哎，我现在假设都还在第一圈，假设都还在第一圈。好，所以本身如果 x 是第一象限，那就取第，就取 x 就好了。若本身是取第二象限，第二象限，那我角度就取 x 就好了。但是，如果你的 x 是在第三象限，那你现在就要改成第二象限。那你要啊，你现在 x 比如在这里，然后你就要改取一个这边的角度跟它的值是一样的，那个角度你要怎么表？好，你要怎么表？你在这边有一个角度 x， 然后因为是函数值是负的，所以你要在这边找一个角度 y 啊 y， 然后使得它的函数值跟 x 是一样。那 y 该取多少？该取多少？好，你比如说是210的话，那你该取多少 ？x 是210，那多少？哈，二派减 x， 对不对？因为你是150嘛，哈，所以呢，基本上二派减 x 哈。那你如果 x 在这里的话，那你该取，那你再取这边的 y， 跟它的值一样的是哪一个？哈，还是二派减 x， 那就好，所以基本上就是取二派减 x。好，这第一个，再来呢？因为我是不知道它转几圈了，对不对？不知道它转几圈，所以呢，你就是第一个，你就是要把它改写成，你就是要把它改写成这样子哈。x 呢，你就把它改写成二 n 派，改写成二 n 派加西塔。好，然后这个西塔呢，哎，就我要这样子写，我不要分，不必须要分了，不需要分了，我这样写哈，我就是 x 就把它改写成二 n 派加西塔，而我的西塔呢是在第一圈之内，第一圈之内。那我们刚才就知道它的答案就是二派减西塔，对不对？好，这就是我们的答案。你 x 先要把它表好，表成那个叫做第一项，第一圈之内。好，然后你关心的就第一圈之内，然后你利用这个把它改成对的范围。那就结束了。好，清楚哈。好，那好，那我们休息一下，我们再继续看下面两个题目，我可能就抓一个来算一下。好，好，所以你做这个脑筋要很清楚哈，脑筋要跟着很紧哈，要不然你马上就糊涂掉了。好，所以反三角函数的不是那么单纯哈。
刚才呢，这个刚才这例子呢，我只一直注意他的病态的状态，忘了正常的，所以这边呢，注意到稍微修改一下。我刚才只写二拍减细打，那个是不对的，我的意思要修改的。原来细打是第二象限的话，那不要修改的，所以我刚刚忘了写了。好，我刚才只在想那个不对的情况。好，所以完整的应该是写这个。好，完整的应该写这个。好，那么下面呢，好，这两个我就随便抓一个来。cosine 的 tangent， 好，首先呢，你记得 arctangent 的 x 的话， arctangent 的 x 的话是角度，所以呢，我们的老办法令 arctangent 的 x 是等于西塔，令 arctangent 的西塔。那那么这个的意思就是 tangent， 这个的意思就是 tangent 的西塔等于 x。那我要求，我要求 cosine 的西塔等于多少？那么 tangent 那么 arctangent tangent 的 x 是等于西塔，那这个时候西塔是在第几象限？ tangent 的是取第几象限？ tangent 的是取第tangent 取第几象限？tangent 的是取第几？取第一、第四，对不对？一跟四，好，一跟四。哎，我为什么要强调这个？你等一下看，马上出来。好，现在呢，你要求tangent 的是 x 的话，所以呢，就是tangent x 是什么意思？是这个，对不对？所以是这个。好啊，所以呢，我这边的 x 当然可能是负的，但是无论如何，好，我这样写哈。这个只是图来帮忙你算，但是呢 ，x 我们可能是正的、负的。你真正要写的时候，你应该是这样，因为 tangent 西塔是等于 x， 所以呢，这样哈。所以 ，secant 西塔的平方加等于 tangent 的西塔加上一，对不对？所以它等于一加 x 平方，好，等于一加 x 平方。那所以 cosine 西塔就是一加 x 平方的开方分之一，好，就图形这边这，就图里头所看的一加 x 平方分之一。但是呢，因为我这有开方，所以取正负，取正负，好。那该取正还是该取负呢？好，就在这里，因为西塔是在第一，西塔呢是在第一象限跟第四象限。那我们 cosine 西塔在第一跟第四的时候，它一定是正号的。好，因为西塔属于一四，所以 imply cosine 西塔必为正，所以我取正号。取正号，所以呢 ，cosine， 所以呢 ，cosine 西塔啊，就等于 cosine 西塔就等于多少？一加 x 平方分之一。好，这样子。好，那等一下就会出现有正有负的情况。那我们等一下看怎么处理。好，等一下看怎么处理。好。好，所以你知道遇到这，所以遇到这个，先取 arctangent， 再取三角函数的，其实比较好算。那先取三角函数，再取反三角函数，这时候就很讨厌了。你要看它的那个角度的范围。好，好，下面呢就开始六个反三角函数的微分。好，围完一个就背一个。好，围完一个就背一个。好，要所以要背六个公式。好，现在围一个就背一个。好，但是没有那么麻烦。好，来第一个，现在是这个哈，这个公式是这样写，但是呢，因为它是把它看成 u 是等于 ux， 所以呢，它把它看成是链锁定律，所以。arcsine 的一，所以呢，我们其实要证的是 arcsine 的 x 是等于根号的一减 x 平方分之一。然后呢，如果这个是改成是 ux 的话，所以呢，你这个 x 就换成 u， 再乘上 u prime x，
所以这边就换成 U 再写 U prime X。 所以呢你看这公式的话，那我们就直接令 U 等于 X 就好了， U 等于 X， 那这边就是一号，那我们就证这个就好了，不需要去管它那个 U。 几乎所有的书都喜欢写成这个， 我不知道为什么哈。那我的意思没有必要，反正你自己会用链锁率来算就好了。所以我现在要证的是，要导的是这个公式。好，我要你们背的是这个这个这个。好，根号的一减 X 平方开方，好，要背的是这个。好，那现在记得，我们呢就令arcsine X 等于西塔。好，那意思也就是 sin 西塔等于sin 西塔就等于 X。 好，或者我不要写西塔，你们会搞糊涂，我写 Y 好了，我写 Y。 好，所以意思也就是 sin Y 等于 X。 好，写西塔你们那个等一下会搞糊涂。好，我写 sin Y。 好，现在既然是反函数的东西，老办法，反函数微分的微分就是对 x 微分，对 x 微分 sin 的微分是 cosine y。 好， sin 的微分是 cosine y， 但是记得 y 是这个东西，所以是 x 的函数，所以你还要再乘以这个，然后就等于一，就等于一。好，所以 imply dy dx 就等于 cosine y 分之一，就等于 cosine y 分之一。好，现在呢重要的是，我希望这个公式里头没有 y， 都是 x， 所以你要把这边的 cosine y 要换成 x。 可是现在呢我们知道 sin y 是 x， 那我们问cosine y 是多少？那 cosine y 当然没问题， sine y 是 x， 所以 cosine y 就是根号的一减 x 平方。但是不要，绝对不要忘了正负号，不要忘了正负号。好，现在呢，因为什么？因为这个 cosine 呢，我取的 y， 这 y 呢一定好 ，cosine 是取第一象限跟第四象限，所以呢 cosine y 呢一定是正的，第一象限第四象限，所以它一定是正的，所以取正号。好，所以呢意思也就是 dy dx 就等于取正号一减一减 x 平方的开方。好，就这样导出来，就这样导出来。好，那么现在呢，好，那么 arcsine 呢，好，你们就可以，那 arcsine 是这样哈。好，现在先呢这样子哈，你们先就一个这样哈， arcsine 呢两个方法，好，两个方法，一个呢是，一个是我们等一下会有一个等式，要那个等式呢马上就知道答案。好，第二个方法呢就是你照刚才方法自己算。好，我建议你们为了练习，那你就照刚才方法自己算一遍，答案呢就是刚好差一个负号sin 的差一个负号。那我们等一下会从有一个等式一看，你就知道当然是差一个等号，差一个负号。现在呢我的建议就是说你们自己回去算一下哈，就是用刚刚的方法自己导一下，然后导出来说它差一个负号。好，你们就照这个方法算。那我们现在看看下面的 arctangent 的 u， arctangent 的 x 我们算一算。那我们目的是要证明说 arctangent 的微分呢是一加 x 平方分之一。好，一加 x 平方分之一。好，我们要算，要导这个一加 x 平方，它的反导函数是什么呢？是 arctangent 的。好，这个一定要背。好，
我的意思，你不止微分这样子会微，那你说考试的时候，我就照这个导也可以。可是等到你做积分的时候，你就没办法了。积分的时候要问一加 x 平方，分之一的反导函数是什么？你只好背下来，它就是 arctangent 的。好，它只好就背下来。好，所以我要你们就是这个要记起来。好，那我们现在还是导一下，导一下一样的，令 y 等于 arctangent 的 x。好，那现在呢 ，x 是在掉在地矽相线，是掉在第arctangent 是第一跟第四。好，那么我们现在呢，所以意思也就是 tangent 的 y 呢会等于 x， 所以我们对 x 微分。好，对 x 微分，对 x 微分的话 ，tangent 的微分呢是 second 平方 y， 然后再乘上 y dy over dx， 因为 y 是 x 的函数，然后 x 的微分是一，所以呢 dy over dx 呢就是等于 second 的平方分子平方 y 分之一。可是呢，现在知道的是 tangent y。你要把 second 平方y 呢，要用 tangent y 来表，那没问题。那这个时候什么讨论都不用。好，这就等于这个 y， 对不对？所以也就是一加 x 平方分之一。这个象限讨论都不需要，直接一带就出来了。好，这是最简单的。那么最麻烦的就是 arc second。好。最麻烦的就是 arc second。 好，那等于多少我们先不写哈，先不写，我们就看自己来导了，看看答案到底是多少。好，我们自己来导看看答案是多少。好，那一样的令 y 呢等于 arc second 的 x， 所以意思也就是 second 的 y 呢会等于一，second 的 y 等于 x 等于 x。 好，所以对 x 微分，second 的微分呢就是 second 的 y， tangent 的 y， 然后乘上 y 是 x 的函数，所以你还要 y 还在微分等于一，所以呢也就是 dy over dx 呢就等于 second 的 y tangent 的 y 分之一。好，我们先到这里为止，来开始就要仔细看了。第一个 y 是 second 的 x second 的 x，它在第几象限？因为 second 是 cosine 的导数，所以它的取的象限跟所以它取的象限跟 cosine 取的象限是一样的，所以 y 是取一跟二 ，y 是取一跟二。好 ，y 是取一跟二。好，那么再来 ，second y 没问题 ，second 的 y 呢就是 x。那 tangent y 呢是多少？ tangent y 呢就是 second 平方减掉一，对不对？啊，讲错了，是 y 我想一下，啊，对对对，这没错，是 tangent y 就是 second 平方 y 减掉一，所以就是 x 平方减一，但是要取正负号，要取正负号。好，好，现在我们就看了。现在呢？好，我要取正负号。那现在呢？我们就看好，因为，等一下哈。现在呢？好，等一下，我想想看。好，啊，对对，没错，好。现在呢这样子哈，对，没错。第一个，如果我的 y 呢是取第一象限 ，y 是取第一象限，那这个值，我目的要看这个象这个值到底是正的还负的，所以 second 的 y tangent 的 y 呢当然是正的，好，是正的。如果呢 y 是取第二象限，第二象限的话。那 second y 呢是负的，对不对？ second y 是负的，因为是 cosine 在第二象限是负的。那 tangent 的 y 呢也是负的，负负得正，所以它也是正的。所以这个值呢恒正，这个值是恒正。可是呢，
你现在是要什么呢？可是你现在要的是 dydx 会等于 x， 然后正负的 x 平方减一。好，我要恒正，可是呢，这个是正的 x， 我搞不清是正的负的，然后又来这边正负，那你怎么办呢？好，一个办法是这样，反正你都是要正的，所以我就取什么呢？我就取 x， 管它是正的负的，我就都把它取正的，然后 x 平方分之一，这样就恒正的，你不必去管我取正的负的。要不然你看，你 x 如果是负的，你这样就要取负的，让它约一下变正的。如果 x 是正的，你就是要取正的，这个很麻烦。所以为了要恒正，我就取，干脆就取绝对值，那这就是这就恒正了。所以结论呢，我们的公式是这个，你就背下来，是这个 x 的绝对值 x 平方减一分之一。那我刚刚说了，我们取这个呢微分的时候，我刚才呢 second 是取第几象限， second 是取我们 second 图是这样哈，second 图是这个，我们就取第四跟第一，不对， second 不对，我错了错了， second 的图是这个，好， second 的图是这个，second 的图是这个，好，所以我们就取第一象限跟第二象限，这个比较自然，可是坏处是你这微分有绝对值。那有的书呢是取这个，就我原来那个打的 不一样的是取这一跟三，如果是取一跟三的话，那它的微分呢会变什么呢？会变 xx 平方减一，它是没有绝对值的，它是没有绝对值的，但是这样子取不够自然，好，不够自然，所以呢大多数的人还是取第一跟第二象限，只是微分会有绝对值，好，微分会有绝对值，好，所以记下来。好，那我给我们刚才是导了 sin tangent 的跟 secant， 好，我们再把它复习一下，我们把它复习一下，好，我们整个把它背一下。好，那 arcsin 的微分是什么呢？是根号一减 x 平方分之一，然后呢 arcsin 的微分是什么呢？就加上负号，加上负号，然后呢 arctangent 是什么？是 arctangent 的 x， 对，写错了。好， arctangent 的 x 的话微分是一加 x 平方分之一，然后 arctangent 的微分呢是负的一加 x 平方分之一，然后这个 arcsecant 的话是 arcsecant 的话呢是的等于 x 绝对值，然后然后 x 平方减一分之一，那 arcsecant 的 cosecant 的 x 呢是负的 x 绝对值 x 平方减一分之一。好，所以六个反三角函数的微分我们全部会了。好，我们练习算一下这个。好，不对，我怎么要求这个？求这做什么？求这个的导函数。好，是要求这个的导函数。好，好，那个讲义里头，因为我打得很匆忙，所以来不及校对，所以有很多这种小错。好。求这个 x 的导函数，好， x 这个 ax， 好，我们来算算看是多少。好，这个的函数呢就是刚才的一减 ax 的平方分之一，好，是这样子，然后呢再乘上 a 分之 x 的微分，所以就是 a 分之一。好，那在这里呢希望不要就是摆在这里，所以我们要把它化解，化解我的 a 这边是开根号乘 a， 所以 a 就摆进去， a 就摆进去的话，摆到根号里头就是乘 a 平方减 x 平方开方。
好，所以呢，它的微分就是这个。那微分是这个的话，现在倒过来就问，根号 a 平方减 x 平方的反导函数是什么？那也就是要求哪一个函数的微分会是这个，哪一个函数的微分是这个。所以意思也就是说，它的反导函数就是 arcsine 的 a 分之 x， 就是 a 分之 x。好，这个呢不需要背哈，因为我以后会告诉你们，在讲积分的时候会告诉你们一种自然就会算得出来哈，会自然导出来，不用背哈，不用背这个，不用背哈，会到时候会自动的导出来。好，好，那我们一样看看，哎，这个 这个就留给你们算好了。显然这个求这个的导函数，显然你看这题目就知道这个的微分一定就是这个，然后所以它的导函，它的反导函数一定是这个哈，这个就留给你们自己围一下哈，真的把它围一下，练习一下哈。哎，等一下哈，一加 a， 这个等一下，这个好像会差一点，会差一点，一加 a 平方乘以 a 分之一，所以不完全是这个。会差一个倍数，好，那你们自己练习一下，好，不完全是那个，会差一个倍数，会差一个倍数，所以这个的反导函数不全然是这个，会差一个倍数，那你算出来以后，你就知道那个倍数是多少，好，所以这个留给你们自己算一下。好，我们再练习一下，好。那这几个我们都练习熟练一下。好，第一个我们要微分这些函数，所以呢注意到这里呢，这里有分之一，所以呢下面是 arcsine 不是分之一。好，所以微分是什么呢？一定要先从外头这个东西的分之一微起，所以呢一个东西的导数微分就是这个导数的负二分之一，对不对？负二次，因为这个是这个东西的负一次方，所以微分的话就是负二次方，前面再乘一个负二，所以是 arcsine 的 x 平方的负二次方。小心，这个的负二跟这个的负一毫无关系，好，这个的负二跟这个的负一是完全没关系的，好，对不对？这个的负一次方微分是这个。好，然后呢再乘上这个的微分，这个 arcsine 的 x 平方的微分就是反函数的微分了，是反函数的微分，所以是一减 x 平方的平方分之一。好，对不对？这个 arcsine 的微分是一减什么东西的平方，开根号分之一。好，最后还要再乘 x 平方的微分，x 平方的微分是 2x。 好，所以主要就是你把每个符号它的意义要不要搞混。好，我们不妨再练习一下，让你们熟练。所以呢第二个 y prime 是什么呢？ x 乘这个，所以微分先为前面，先为前面 保留后面，加上保留前面为后面。好，为后面的话 ，arctan 有微分记得吗？是一加 x 平方分之一，对不对？一加 x 的平方分之一，这个是 arctan 有微分，然后再乘上根号 x 的微分，二根号 x 分之一。好，所以当然你可以把它，当然你可以把化简一下哈。那这只整理一下这个好，我们就不做了。好。再来，这个我们也是练习一下。arcsecant 的微分是什么呢？好，记得 arcsecant 微分呢是绝对值，然后怎么样？然后是什么减什么？是 x 平方减掉一，对不对？刚才是一减 x 平方，现在是 x 平方减掉一，所以就是五 x 四次方。然后五 x 四次方的平方减掉一，好，这样。
好，所以 arc second 微分是这个，然后呢还要乘上二十的 x 三次方。好，这样好，这我只要反复的算一些东西。好，那下面这个呢应该就我想就哎呀，好，那这样子哈。那现在呢我想我们做第二题哈，第一题求切线，我想这没问题吧哈，这就带一带就好了。下面这个呢是证明arctangent 的 x 加一分之 x 减一会等于 arctangent 的 x 减掉四分之派。好，这个呢怎么办？这个呢一个办法是，好，现在既然是微积分，我们就用微积分的办法来做哈，不要用高中的。当然你们高中没教哈，我的意思就是你不用微积分也可以证哈，不用微积分的证明的话就是这样哈，就是说哎，不用微积分这样证，我提示一下好了。不用微积分的话，你就令西塔等于 arctangent 的 x 减一的 x 加一，然后令一个角度叫西塔，一个角度叫 phi 等于 arctangent 的 x。 好，那这个的意思就是 tangent 的西塔等于等于 x 减一 x 加一，那这个的意思就是tangent 的 phi 呢会等于 x。 好，那这一题呢目的是要证明说这一题的目的是要证明说 phi 呢不是 phi， 应该是西塔，是要证明说也可以就 phi 等于西塔加四分之派。好，目的是证这个。好，那这个哈，这个你们自己可以想想看怎么证，好，可以想想看怎么证。那么好，我们现在用微积分来证，微积分怎么证呢？微积分证明这样哈，令 y1 好，一个有第一个函数 y1 是等于 arctangent 的 x 减一 x 加一，好。y2 这个函数呢是等于 arctangent 的 x 减掉四分之派。好，那现在给的范围是 x 大于负一。好，现在给的范围是 x 大于负一。那么当 x 大于负一的时候，那这两个函数呢都是连续的，这两个都是连续的，这个呢在 x 大于负一上是连续的。而且也是可为的，是连续的可为的。好，所以呢我们就把它微分一下， y1 把微分是多少，我们仔细的算，变一加上 x 减一 x 加一的平方分之一。好，变这个，对不对？微分是这个，然后还要再乘上这个的微分，这个的微分，哎，这微分怎么算呢？这微分呢比较快的应该是把它变成 x 加 1 x 加1会变成等于 x 加 1 x 加1减掉 2， 减掉 2， 所以变成1加上 x 减1减掉 2， 不对，就这样子。好，所以它的微分呢就是它微分是多少，就变成 x 加1的平方。好，因为这是负一次方，所以微分的话变负二次方，然后再乘以负跟这的负号约掉了，所以再乘以二。好，所以微分是这个。好，微分是这个这样算比你用除法的会好一点，除法当然也可以。好，除法当然也可以。好，好，所以呢现在乘进去，所以变 x 加1的平方，乘进去变成 x 加1的平方加上 x 减1的平方分之二，分之二。好，变这个，对不对？加上这个变成这个。好，所以呢这里呢是这个你看平方加一的平方减一的平方，所以中间项约掉了，所以只剩下头尾的项，两倍的 x 平方加上二。好，但是上面有一个二，所以约掉了。好，我的意思本来应该是这样，
所以约掉了以后变 x 平方加一，好，变这样。好，所以整理一下会变这个。好，这个呢，可是右边的本来就是这样，然后右边本来就这样。好，所以两个相等，哎，不是讲两个相等是什么？好，不是两个相等，所以哎啊，等一下，我应该这样写啊，不对，应该这样讲。好，这微分是两个相等，那原来是怎么样？好，原来不是两个相等。好，我的意思，微分两个相等，那原来是什么？原来差一个常数，对不对？差一个常数，所以现在呢，我们就是要决定常数是多少。现在呢，因为它是整个都是连续可为的，所以呢，诊断，这就是这个C是常数，是在诊断上是常数，所以你只要随便抓一个带下去就好了。那抓什么呢？抓，哎，我看啊，取一吧。好，取一哈，所以一可不可以？好，所以呢，我好，所以我现在呢，令 x 等于一，令 x 等于一的话 ，y 一呢就哎 ，y 一就是哎 ，y one 的一 ，y one 的一。好，这边一的话取下去以后就是等哎 ，y one 的一的话，这就是零，对不对？所以 arctangent 的零的话就是零 ，arctangent 就是零。那么 y two 的一是多少 ？y two 的一就是 arctangent 一 ，arctangent 一是四分之派减四分之派，所以也是零。所以两个呢，取特别一个点呢，它的函数值是一样的，所以 c 等于零。好，所以即 y one 等于 y two。好，这就是我们要证的。这就是我们要证的。好，所以微积分要证一些函数的等式，大概都大部分都是这样做的。好，好，下面呢？下面我、哦、这个呢是这样。好，哎，这题呢很精彩。好，有一些可以留着自己做哈。那我们大概看一下哈。第一个，小心这两个呢是，一个是先 arcsin， 一个是先 sin。好，所以呢，第一个求它定义域。那我知道要取反三角函数的话，这不是随便可以取的，对不对？所以呢 ，domain 的 f， 我们知道，因为要取反三角函数。所以呢，这个 x 就只能够在负一到正一之间。第二个呢，倒是随便什么角度带下去都可以。所以 domain 的 g 呢是所有的实数都可以，哈，都可以带。带了以后变成正负一，你再取反三角函数，反正你就那个值你就要就把摆就是要改对了。好，化简 fx 及 gx。好，来我们看第一个 ，f(x) 是 sin x sin 是多少？你看我们刚刚说了，不是要画这个图，是画这个图。好，现在呢 ，x 现在的 x 是在这边 ，x 在这边，对不对？然后我要取 sin 回去，变成一个角度，变成一个角度。x 是在正负一之间，在正负一之间，然后取回那个角度，取回那个角度以后，我再做 sin 回去，所以的第一个就是 x 啊，就 x 啊，好，对不对？对什么某任何有意义的值，然后取回角度，那个角度再取值，那就是原来那个值啊，就是有意义的那个值，好，就是正负一之间。好，那这个 gx 你就知道了，有麻烦了。好，这个 gx 是什么呢？就有麻烦了，就是 x 要等于二 n 派加西塔，然后这个西塔呢，你就要看了它在哪里，好，该怎么取。那我们刚才呢，那个公式是 arcsin 的 sin 的
那现在是刚才是 cosine， 现在是 sin， 所以呢这个就留作习题看它是多少。好，因为刚才我很仔细的算了 cosine， 所以现在呢就看你这边呢该写多少。那么还有一个，你这边呢可能不见得要写加细的，这时候你要看，因为也许是写加细的，也许呢你自己看，因为我们取的角度是第一象限跟第四象限，所以你自己斟酌看我这边要怎么写比较好。好，或者当然也可能还是写 2n 派加细的，也许写 2n 派加细的也好，但是你记得等一下调的时候要把它调到第一象限跟第一象限跟那个负的第四象限。好，要记得这件事，因为我们刚才是都把一二三四象限都调到一二象限，现在一二三四象限你要调到第一跟负的第四。好，负的第四。好，然后呢这个完了以后，那这个我想这个图形你就自己做了。对哈，这个课本里头都有，这是课本例子，所以我这样建议哈，你最好不要直接看课本例子，因为这是课本例子，所以呢它有答案的。那你宁愿做完当习题做完了以后对它答案，这是它的图形是这个，它图形是这个，你自己画一下，然后再看看对一下是不是这个。这个是 GX 的图，那这个的图就简单了，这 FX 的图，但是要记得 X 就在正负一之间，所以它的图只有就哪个，只有这个，只有这段。好，它图只有这个，那这个是 FX 的图，那 G 的图是会一直延伸的，是这样。好，那我建议你们自己把它弄完了以后再自己试着画图，这样练习。然后因为我们刚才做过 cosine 的，那你现在 cosine 自己做。好，那么何处连续，何处可为，所以你从这一图一看就知道何处连续何处可为了。那它导函数是什么呢？导函数你这边就看得出来，这个导函数永远是一的。那这里呢你就看出来它导函数是可能是正一，可能是负一，那你就要看了 X 是到底是在哪个范围是正一。好，反正 正一的就是这个。好，你把它写下来，是负一的是哪一个范围。好，你把它写下来。好，写的方式就是写的方式大概是这样，就是你就把它写成 2n 派接我想一下哈，加一个西塔，然后呢看西塔是掉在西塔是掉在几度到几度哈，第几个象限，这样写。哈，好，那这个是很好的练习哈。你们自己慢慢写一下哈。课本我忘了它到底是，它可能没有全部一二三四五哈，我忘了它是什么，有的是我写的哈。好，总之呢这个图出来了你就很容易算。好，好，下面呢是这个哈，又是比较难的题啊，又是一个好的练习哈。这个呢好，y 等于 arctangent 的 x， 然后呢第一个他说他的 n 阶导函数是下面你注意到他连n 阶导函数根本就把公式都算出来了，这个很厉害。好，把公式都算出来了，那现在呢就是现在就是叫你证明这个。好，那你这样做。好，那这个也是很好的练习，所以我留给你们里头呢要算的就是要一些三角恒等式。好，你怎么做呢？第一个他说 y 的微分 n 次是这个，那你就用数学归纳法。好，那个过程是很好的高中的题目哈，也就是假设 yn 减一是 cosine 的 n y， 小心这是 y， 这是 y。 好， sin 的 n 的 y 加二分之派。哦，对哈，这个我提醒一下，这个计算要很小心，所以我说是很好的题目。
好，再来呢，你要就把它微分，微分要小心。哎，微分呢，这个微分是什么？这个微分是 n 的 cosine n 减一的 y 乘上，哎，乘上什么？乘上 cosine y 的微分，所以是负 sine， 哎，就错了，所以是负的 sine 的 y。 好，但是还有要再乘上 y 的微分， y 的微分， y 的微分简单就是一加 x 平方分之一，那就这个简单，这就是一加这就是一加 x 平方分之一。好，这个简单。好，那我不妨先留着。好，再来，哎，再来我讲什么？好，再来，刚刚呢，这个是留着 sin 的 n 的 y 加二分之派。好，然后呢，还要加上后面这项的微分，所以要加上保留前面为后面。那为后面的话呢 ，sin 的这个的微分是 cosine， 哎，是这个，对 ，cosine n 的 y 加上二分之派。好，是这个。然后呢，还要再乘上这个微分，这个是 n 倍的 y 加二分之派的微分，所以微分是 n 倍乘上 y 的微分。好，这样好，所以这长长一串，然后你证明它等于这个，把它带 n 加一，带 n 加一，对。好，证明他把它带 n 加一。好，所以这个耐心的算，好，这个耐心的算。好，当你算完了第一个以后，那你注意到，从一可以导到二，一怎么导到二呢？这样子哈，你注意到一件事情，就是，哎，就是什么？好，你注意到这个，哎，你注意到一件事情。就是哎，我应该这样讲，这个的意思是 tangent 的 x， 这意思是 tangent 的 x 等于，讲错了，应该是 tangent 的 y 呢会等于 x。好，那么我们就知道是 cotangent 的 y 呢就是等于cotangent y 就等于 x 分之一，对不对 ？cotangent y 就等于 x 分之一。好，但是呢，现在呢？好，所以呢，基本上 x 分之，哎，我应该怎么讲啊？哦，哎，等一下哈，我，我不，我的意思不是这个。好，等一下，我不是这个，我要讲的是这个。好，我讲的应该是这个，我要的是这件事。好。哎，你们先一啊，我要的其实是这件事，就是呢，好，是这个，好。第二个的话，利用好，我应该直接说好了，利用 arctangent 的 x 分之一等于二分之派减掉 arctangent 的 x， 好，等于 arctangent x， 好，要利用这个式子。好，所以我想这样子哈，这样你还是先学我刚才的方式，先证明这件事哈，学我刚才那个等式，你看这也是一个等式，然后会跟这个，然后会差一个二分之派，所以你学我刚才的方式验证这个式子。好，验证完了以后，好，你要证明这个的话，你就注意到。这边的 y 加二分之派 y， 哎，等一下哈，我有没有写错？哦，我看哈，我有没有写错？y 加二分之派啊，应该是对的，对对对，没错哈，哎，应该这没错哈，所以这个就是二分之派减 y， 所以呢，你可以随便你哈。你从这个导这个，或者这边导这个都可以。然后你用 arctangent x 呢，是这个把它带下去。然后呢，还有一个呢是你要带的是
cosine y 呢，好，还有一个呢，因为这边呢是 tangent 的 y 等于 x， 所以你要算一下 cosine y 是多少。cosine y 就是一加一，就是一加 x 平方分之一。好 ，cosine y 就是一加 x 平方分之一。好，把它带下去，然后你带下去，适当的整理一下就出来了。好。这个所以这个是好的练习，所以这留给你们当做当做练习哈。那么现在呢，我们看第三个，我倒算一下。好，第三个呢，现在是要算 y n 的零。好，这怎么算？好 ，y n 零的话，你注意到这里的式子哈，不能带零，不能带零。好。所以我的话 yn 的0呢，我们要另外想办法算。好， yn 的0是这样算。好，我们先看 y 是 arctangent 的 x。 好，所以呢 y prime 呢就是等于一加 x 平方分之一。好，那这个好，然后呢注意到我把它移项，常常呢遇到导数的东西呢，你就把一下一下会比较好做。好，一下一下会比较好做。那现在呢，我们呢把它取，把它取 n 阶导函数，取 n 阶导函数，或取 n 阶导函数，我们看一看。好，取 n 阶导函数，这个时候这个两在取 n 阶导函数，这是两个相乘，所以用 Leibniz 公式。用 Leibniz 公式的话是什么呢？你记得，先是一加 x 平方微分零次，微分零次，然后呢 y prime 微分 n 次，随便 n 加一。好，这第一项。第二项是，我要为什么？我要为 n， 为 n 次。所以是 n 取一，然后一加 x 平方微分一次，然后 y 为 n 次。好，再加上好，我这个是为一次，这边是为 n 减一次，但是已经有为了一次了，所以为 n 减一次就变 n 次。好，再来 n 二，一加 x 平方的为两次，为两次 y 的 n 减一。好，然后等于再来没有了，对不对？因为一加 x 平方只为到两次，为三次就没有了，所以就到这边等于零。好，现在呢，我们看，我们把写下来好了。所以这是一加 x 平方，那这个是什么？这是二 x， 那这个是二。好，我们呢以我们啊，所以这时候呢将。我目的是要带零，对不对？所以将 x 等于零带入。好，你看带进去变什么？带进去变成这边呢是一，所以变 y 的 n 加一的零，等于二 n， 这边是 n， 这边是二，然后 y n 零。好，那这里是加上，这边是加上什么？加上 n 取二再二，随便 n 的 n 减一，好，然后 y 的 n 减一的零，好，这个时候，我等一下我写错了，是这个加这个等于零，好，所以这个是一个递回公式，就是说你可以算一下 y 的零是多少，然后算一下 y 一是多少，好，知道 y 零，知道 y 一。就可以求出 y 二来，不对，我写讲错了，你知道 y 零，知道 y prime 的零哈 ，y 零我们知道就是零嘛哈 ，y prime 其实是一哈，其实是一，然后用这个式子你就知道 y 的二的零是多少，然后知道 y prime 的零跟 y prime 的二，再利用这个带，你就知道 y 三的零是多少，然后你就知道 y 四的零是多少。好，你就可以推到一般的是多少，那最后的答案是这个，我把答案写一下，最后的答案是是多少，因为
这个知道，这个知道。所以偶数跟奇数是分别有两个公式，所以偶数的话，因为这是偶数，所以偶数的 n 的微分呢都是零。好，奇数的话呢是，奇数的话是负一的 n 乘上二 n 的阶乘。好，你们倒倒看是不是对的？好，这个你剩下就是你们从这边自己去推看看，它是不是推出这个答案来。好，那我们今天呢就专专讲三角函数啊，那我们下一次呢就开始要看，下一次是看双曲啊，双曲函数。好，可能啊，可能下一堂课呢就会结束，可能还有时间，我们就开始看第四章。第四章的讲义我已经放到网站上去了，好，已经放到网站了，好。